下这些事情啊。那也一样，都是9点到11点多。那我想说，如果说可以多花一点时间，从8点半大家来吃早餐，中午12点要吃午餐，反正你们也一定要吃饭嘛，就多花一点时间在吃早餐跟吃午餐的时间，一起有一些讨论，有一些互动。因为我想教会里面的弟兄姐妹，我们都听很多了，读也读很多了。其实小组的这些训练材料哈，我们教会以前都有一本的。但是听了或读了之后，有什么样真正的那种改变，或者是能够学到，然后让整个小组聚会气氛不一样，这个我觉得我们需要有一些分享，有一些讨论。所以今天是双向的，今天绝对不是说我们谁讲什么东西。因为我想，如果你在网络上或者是我们教会的一些材料上都有很多 library 里要说有没有一些成功的 case， 大家可以拿来互相的讨论一下，可以学习的。有没有一些难题要怎么解决 ？OK， 所以你等一下看到我们今天的这些4个单子里面有一张是最后那一张那一个要讨论我们所会碰到的一些难题，好不好？那我们现在开始就先有一些lecture 在讲。好，在小组里面，以前我常常听到有的人来，有的人一阵子就不来了。有时候会讲到说同工不够，会分out。以前在小组长会，我最常听到的一个 term 长，这个也都是以前的问题。那以前的弟兄姐妹会提到说，这个目的、目标、方向不清楚，那这个都是留不住哦。有一些小组的这个新朋友好像是可以比较留的比较多，percentage比较高。有一些小组就是过去几年来都没有一些新的朋友来了。那也有人在讲说要怎么样带茶经，所以这些问题都有在 address 哦。等一下带茶经那个洪长老会把他最近这个整个带茶经的这些秘籍或者技巧全部拿出来跟大家讨论了。那今天我们有一些比较多的双方向的一些interaction。我想问大家哈，礼拜五晚上的聚会跟礼拜天早上的聚会不一样。礼拜天早上的聚会是属于大家都是听的嘛，比较单方向的。礼拜五的聚会或者礼拜六的聚会，小组，你们是礼拜五聚会的人举手。礼拜六聚会的举手。那没举手的是礼拜几？礼拜三。礼拜二。OK。也有礼拜天的 ，OK， 很好。OK。但是我的意思是说，跟主日聚会、其他的聚会有什么不一样啊？其他的聚会属于比较双方向的 ，OK。主日聚会，我想大概就是坐在那边听，你很少，当然主日学可以的，但是你在听讲道的时候，很少提过问题的，也没有讨论的，对不对？那礼拜五、礼拜六的聚会的好处是，我们可以把我们从圣经上面所学到的，有一些比较深入的一些探讨，然后有一些学习，有一些操练。如果我们在真理上面学到的是是学科的话，礼拜五、礼拜六是有一种叫做术科的，就是 practice 的。怎么样能够把这些所学到的知识能够内化在我们生命当中的各个层面落实哦？落实这个是在小组里面很重要。对，那为什么我们教会要有小组？那我想这里面很多人都知道我们有这个大诫命跟大使命，对不对？大诫命是什么？是爱神。爱人哦，我们在教会里面，我们知道说神是我们的神，我们是我们的天父，我们要爱神。然后我们要学习，因为神给我们丰富的爱，我们要怎么样爱我们的弟兄姐妹？当然，弟兄姐妹甚至新来的朋友，有些时候不见得很可爱，怎么样能够爱他们？那能够操练一个很好的环境，就是在一个比较小的环境里面，你可能没有办法一次像在教会里面一爱就爱200-300人哦，可是在小组里面，你可以就是说先对几个人有一些关系，你有一些关怀，你可以操练你爱的这些操练哦。所以我们因为爱神，我们要爱人，那最好能够操练的地方其实就是小组。200-300个人的环境跟20个人的环境，有人比放小组的最好的 size 是12个人。
那我想12个人到20个人都是一个很好的环境。那请问一下你们小组现在是在12个人左右的人举手，20个人的举手，25个人举手，30个人举手，有没有人是40个人？还有人啊？有没有人是50个人？这个50个都已经这个太大了，所以小组既然叫小组就是小嘛 ，OK。那50个人可能比湾区很多教会都还大。那小组变大的2个出路是算小小孩还是只是大人？算大人就算大人，小小孩再算进去，那当然更多了。那小组长大之后的2个出路，第一个出路是，就你们家房子再改建大一点，就是这个你要祷告神给每个弟兄姐妹都有一个更大的房子，因为小组，如果你去看那个使徒行传的第2章最后，他们讲说天天在家剥饼，有没有？他们在家里敬拜，有没有？在家里赞美，所以是有圣殿的聚会，也有在家里的聚会。所以小组 suppose 最理想化的时候要在家里。家里的话，你要能够 accommodate 50个人的话不容易，不容易。我记得我们家曾经最高纪录 accommodate， 包括小孩子大概是将近80个人，那就变成说连 garage 都要打开 ，garage 都可以摆40个人。如果你们家里不够大的时候 ，OK， 那就要分，所以2个出路嘛。第一就把房子换大，第2就是分小组，把小组分成再更小 ，OK。size 我想你们自己可以觉得说，12个人在聚会的时候，每个人都可以讲到话，对不对？50个人的时候要怎么样？一个人讲1分钟，整个查经就结束了。所以分组也是一个我们今天可以讨论的，我们等一下可以有一些 Q&A。那教会以前不敢分组，是因为我们大家都想要聚在一起。因为弟兄姐妹，本教会的一个现象是弟兄姐妹感情蛮好，感情好是一个优点，大家同工起来也比较 smooth。感情好有没有缺点？我想请问大家一个新来的人来，然后后来没有留下来。那我们会讲说，奇怪，这个新来的人，我们都有跟他讲话，然后他也有被招待，可是为什么留不下来？因为你们在小组里面大家都很熟，对不对？你就跟美珠讲说，小美怎么样，就有昵称嘛，或者是有一些比较亲密的这些称呼。那你就跟这个世家就是动作很亲密啊，你就跟他这样子在那边聊啊什么的。那新来的人，就算你有 intentional 跟他讲话，对不对？他看到我们那种亲密的程度，其实也会变成就是说他们没有办法打入的那种状态。那有的人在很引就有小组彼此之间的关系的时候，也会比较没有太多的 bandwidth 去 care 到那些新来的人 ，OK。所以小组很亲密是很好，但是我们也要有办法能够常常愿意去 approach 这些新来的人，也愿意能够分小组。分小组的问题是大家彼此关系太亲密，所以很多时候大家不愿意分。可是分了之后，你会发现说，对整个教会的正常的发展，对小组正常的发展，对同工能够有机会的操练，都是一个好的。所以我们也可以讲到要分小组。另外，你看到这个大使命大使命我们平常比较注重的是第19节的这个你们要去，然后后面的那一节讲说要去给他们施洗很多时候我们都会提到这个，可是重点是什么呢？重点是18节的这一面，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我们在教会里面，我们相信神有很多的恩赐在我们身上，怎么样用呢？他这里讲到说第19节的中间，使万民做的，所以我们要怎么样？那个 purpose 是要让这些人，不仅是我们去，然后让他们受洗了，重点是要让他们成为门徒。成为门徒就是把学到的要拿来操练，所以第20节是教训他们遵守，我们教导他们，我们告诉他们要怎么样把这些真理apply在生活上应用上，然后他们每一个人可以继续的成长，成为一个门徒，成为一个门徒。
所以小组是实践这个大诫命跟大使命最好的一个环境，最好的一个环境。OK， 那我们小组里面有教导，我们里面有敬拜，我们里面有爱神，我们里面有爱人，我们里面有彼此相爱，我们里面有操练说怎么，我们学到这个圣灵的果子，我们学到忍耐，我们学到 self control， 我们都可以apply在小组里面。OK， 在教会里面碰到一个人，你可能不喜欢，对不对？可是距离也很远，他坐在那一边，我坐在这边，也没有什么太需要 control 的。可是，在小组里面，你们距离很近，同样坐在客厅里面，那个人一直讲话，一直讲话，一直讲话，而且讲的你都觉得受不了了。你那个self control是不是要非常的操练？距离近，那个操练就要多一点哦。所以小组里面可以把这些东西都内化，能够落实到我们生活当中的每个层面。在我们教会的这个小组里面，我自己观察到的哈，其实教会里面的这些新的 leader、新的同工、新的这些门徒出来了，大部分都是在小组里面，大部分都从小组里面出来。我不晓得你可不可以观察到，我们教会大部分的这些 leader 都是从小组里面出来的。那小组的一个目标，今年就是从你们知道说我们教会小组参加的人员，在教会整个的 population 大概占多少？50% 嘛，差不多50%。可是 ，OK， 我记得有一年我们请那个也是小组训练，我想了3次嘛，对不对？第2次的时候，其实我们请了一个牧师来讲。那讲的时候，我觉得比较没有办法 customize 到教会我们自己小组的需要，因为我想我们自己有一些学员比较容易知道说我们目前我们教会的问题是什么，比较要怎么样去改善。那我们有一次请牧师一个副牧师来讲，那我记得那一次有一点点不好意思，因为他讲的就是讲要探访，可是他讲说牧长都要去探访，2年之内全部探访一次。那我们每个牧长就就有点糗，对不对？可能我们这个没套好招，所以这个不太好意思。但是小组为什么现在因为这个以前的教会是探访，就是如果说有200个人，我们每一家去探访，对不对？然后那我请问现在我们教会大概将近400人，如果说我们牧长都要每个去探访的话，你可能1年探访1次，顶多差不多。如果说看多少人探访，一组那可能是几乎每个礼拜要探访1个人，然后可能1年探访1次。可是这样子的关怀方式我自己认为是比较属于 old school， 就比较属于传统的方式。新一代的关怀方式呢，应该是从小组来做，谁能够 OK？ 譬如说这一个人夫妻吵架，你在他还没有吵得很凶之前，你就可以 figure out。譬如说他在小组里面，我会强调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是分享，我也强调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是真实，我也强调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是敞开。所以小组里面，因为你们关系嘛，对不对？你们把自己的问题敞开，你可以 notice， 你可以注意到说这一对夫妻其实他们在分享的时候讲话里面，或者肢体语言上已经有问题，你们早就已经看到了，对不对？你们就可以开始有一些帮助或者介入。等到需要探访的时候，都已经是吵到不可开交，甚至都已经打起来了，对不对？那时候再去介入，你觉得效果会怎么样？你以为牧师或长老去就会有用吗？很难说，对不对？可是，在你们刚开始有迹象的时候，小组的弟兄姐妹就关怀介入，是不是 much easier？much easier。OK， 那这个是小组的好处，所以新一代的这些关怀其实都是靠小组比较多。那想象一下，刚刚讲50%的人在小组里面，50%的人没有在小组里面。没有在小组里面的人，是不是在整个操练上、整个成长上、整个被关怀、被照顾到比较难？所以我们希望就是说，不要有一个人落在小组的这个环境外面，希望把50%可以往上增长，60%、70%，只要涨10%，就代表将近有1个到2个小组的出现。OK， 因为一个10%大概30个人，上面在那 ，OK， 30个人的话，那大概是1个小组到2个小组。
所以我们希望能够让更多的人能够进入小组哦。好，收过来我问你，双向的。好，那我们的这个落实在小组里面要成长，我想请问一下哈，你们都在小组里面参加很久了，请问一下有参加过这个小组长训练的小组同工训练的人举手？至少有一半的人，一半以上的人都没有，那很好，我很感谢神，我们教会的小组一直有新的工作。你们觉得哈？我问大家一个问题，你们觉得人家来小组，一个新的朋友，或者是别的教会来的，或者是怎么样一个新的人来的，他为什么要留下来？他为什么要留下来？他来一次为什么下次还要再来？礼拜五跟礼拜六的 competition 比礼拜天大。礼拜五他可以去看 NBA， 对不对？礼拜六他可以跟朋友去 party， 他可以去做很多别的事情。可是他为什么要来小组？如果说他来小组之后，他看到说，你们也没怎样，你看刚刚也没怎样，然后我们都来查经，我们都跟人家讲，来查经，就查一查，就是这个撒迦利亚书啊，就天使飞来飞去啊，讲的都不是什么人话，都是神话的。然后要不然就是查启示录啊，就是打印啊，又是吹号啊，讲的都很可怕，末世的事情。那他觉得说我们这些人都不是真人，都是这种完人，或者都是这种高人、圣人，很圣的人。那人家会讲说，奇怪，你们都没有讲人话，都不像真人，会觉得怪怪的，对不对？所以查经不是像在教会里面可以研究的很深的，应该是要能够有一些生活的 application， 能够让这些新来的人能够被involve。OK， 所以连查经的 purpose 都不一样，因为我每次都跟人家，要不要来查经？以前小组的扩以后就要来查经嘛，对不对？我们现在都叫小组来参加小组。因为查经在本教会的这个，我记得我上次接受小组长训练的时候，就不是那么的整个重点。我们这个可以讨论，应该是 fellowship， 小组叫做 fellowship。那这个不是说我们自己这样讲，是圣经上有根据的。圣经上里面的那个 fellowship 那个字 ，OK， 那个字是彼此 interaction，OK，communion 也是同样的字 ，OK， 所以我们小组里面要注重的是彼此的 interaction。查经是 one of it， 但是查经是 part of 这一个小组的聚会里面的时候，查经的 focus 比较注重在 application 上面。所以等一下我讲，洪导会讲，在一段的经文里面，譬如说我们查一章，我们每个人都查一章嘛，对不对？查一章的时候，最好是有4-5个中心的讯息，里面有一些属灵的意思，然后我们再从那个属灵的意义里面来放到生活里面。人家来参加，想说，奇怪，你们基督徒读这个，可能还对这个对教养孩子还蛮有帮助的。我以前问人家很多的，都说你要给他看紧一点啊，你要给他怎么样？可是你们这边怎么讲的不一样 ？OK， 讲的还是神话。你会跟人家，这个怎么那么有意义？我怎么从来没想过？你怎么听来的？他说，是神的话，这都是神的话。therefore他觉得他对他有意思。人家来参加小组，为什么要留下来？因为他有得着。如果他今天来，他花了这个1个小时或者2个小时的时间 ，OK， 一般小组聚会的时间是多长？2个小时，1个半小时也是可以。我等一下把整个时间的分配跟大家讲一下哦。那看你平常你有多少 item，1个半小时，1个小时40分钟，1个小时50分钟到2个小时，2个半小时，大家都差不多8点开始，对不对？大概9点半、9点50、10点之前就走。当然有的小组是。有的小组像我们小组，有时候会聚到午夜的，大家都不舍得走这样子。但是一般来讲，1个半小时到1个小时50分钟。可是你能够在这个1个多小时里面，人家牺牲他的一些 party 的时间来参加，你觉得他下次为什么要来？他要有得着嘛？他有得着，得着的。有时候人家想说，我们来这边会学到一些东西，没错。或者是我们这边的菜比较好吃，有没有？我们有点心嘛，所以我们菜可能不错。可是这些之外，其实最重要的是他来这边，他觉得
他碰到一些人关心他。因为世界上的人吃的可能吃的比我们好，他们的 party 可能的那个牛排可能比较好。那他们的学东西，其实要学东西也很多地方可以学。可为什么他来学茶经呢？要来跟我们茶经，是因为他学到的东西跟我们的 daily life 很有关系。OK， 不再只是求娱乐，而是对他生命有意义。OK， 这个是很重要的一点。第二点，他觉得在这里会被爱。OK， 他觉得这里面他可以有一些新的人生的一些关系。OK， 然后这个关系、这个被爱、这个学习是可以apply到他全家的，除了他自己、他太太、他的孩子，在这里面都一样得着。OK， 有得着。你要怎么样让你的小组聚会有得着？你不要你的小组聚会很枯燥，你的小组聚会很疏离。OK， 我看到有的小组会成长。我看到有些小组是渐渐的冷淡跟热烈差别在哪里 ？OK， 我不晓得你们自己观察教会的小组里面，那我已经很久了。我刚开始聚会小组是叫做青年团契，后来我转到央他团契，现在可能要准备进入奇英团契。所以我们在教会的这个小组里面这么多年，真的你可以看到有的小组是一直越来越兴旺，可是有的小组却最后可能就是快收起来那种感觉。差别在哪？里面的人很重要，其实讲白一点，小组里面只要有3个人，3个 couple 或者3个家庭愿意摆上认真的做的话，什么东西都付出，的话，其实小组很快就兴旺起来。这是最 basic 的 ，OK。如果有人愿意忠心的摆上的话，就是愿意做的话 ，OK， 包括他在做 Para 的时候，他是怎么样去 participate。举一个例子，以前我家有时候会开放，礼拜六有一场，礼拜天有一场，2个不同的 group 到我们家来这个Para。那你看到弟兄姐妹的那个参与的状况，有的人当然煮菜的那个技巧不是很好，但是他很认真，他每次都做一大锅什么东西的 ，OK。我觉得那种热烈的状况，当然有另外一组是，当然很多都是买来的啊，就是有派啊，一大堆可能是5个不同的派。吃派我以前很喜欢吃，但是我的意思是说，有人很愿意，包括最基本的，就是把他觉得他学到。不管是不是最好吃，他就愿意把它摆上，就弄很多，然后就在那边让弟兄姐妹来分享，就是这样一个心而已。其实你会发现一个很 big 的，我自己因为是隔天就看到，你会看到有的小组就是非常的丰盛，好不好吃是一回事，但是有的小组是5个派，那这一点是差在哪里呢？我是觉得说有人在做，有人在学 ，OK。那如果说我们新来的人，或者说一些年轻的人，一直在跟这些其他比较年长的在学习的时候，其实他在整个服事的性质上面跟心态上面会不一样。如果每个人心态都是很摆上的话，这个小组哪有什么可能不会这个成长的？说实在的，技巧或者教的你就算是学错了，或者是做错，你犯了一个 mistake， 很多人都会犯 mistake。我看到很多弟兄姐妹。很不会讲话，平常的人际关系可能也会，人家觉得有点白目，对不对？白目的意思就是说，有的人很会应对进退，很会跟人家 social， 然后关系很好；有的人就是不会讲话，没讲2句就是得罪人家1次，对不对？可是他的心态就是整个服事的心，他是一直在摆上的。你会看到，其实神也会祝福，让他在人际关系越来越好，可是他的那个侍奉也越来越有效。小组里面只要有这种人。我觉得只要有3个人，整个小组就不一样，就愿意摆上，愿意来承担一些责任，然后把他所有的东西拿出来跟大家分享，差别很大。这个小组会有一些突破的，这个小组里面人家来会有得着 ，OK， 人家来看，这个家里面好像也没有我们家那么大，也没有我们家那么旺，没有我们家那么的豪华，可是为什么这个家比我们家还旺？
我们家在拉萨罗蒂有很大，5000尺的，这个他们家这个才小小的，可是好像很欢乐啊。你看他们小孩子，我看这些人也没比我们家小孩子聪明，可是为什么就是很behave？你有发现人家来我们家里的时候，看到你这些小孩子，为什么一群人聚在一起？虽然是有吵吵闹闹，但是还蛮有规矩的。你们这些小组的小孩子怎么教的？人家会有一点 question， 会来说你们到底是心中盼望的缘由到底是什么？你就可以跟他讲哦，我们怎么教？我们教会有这个 parenting， 什么，人就有兴趣就会继续。OK， 这些东西都是小组的一些 key， 所以你要怎么样让你的你如果是你小组的同工，可不可以想一想，怎么样让你的小组可以有突破？人家来会有得着。那人家来会有得着的时候，一定从第一点一进门到他出门之间所有的过程，对不对？人家来第一点从进门到出门 ，OK， 所有的过程，我们等一下可以讲到。好，再来哈，我们来看。这边有很多是那个第一次做小组同工的，我想把白肉，你们可以把白肉拿出来看一下。教会跟小组的关系我想跟大家厘清一下。教会是小组的支持，教会是小组的资源，教会是小组的引导。OK， 所以我们小组的意向，我们小组服事的方向。我们跟教会来讲的话，教会是引导、支持，也是资源。有问题的时候，我们教会也可以provide这些help resource 小组是教会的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是什么呢？小组是教会的一个实现的地方。我刚刚讲过，就 execute 的一个地方 ，practice 的一个地方。小组是教会的动力，小组是教会的动力。有小组的教会跟没有小组的教会差很多。你们知不知道？一年我们教会来的人，就来教会 visit 的人大概有多少人？我跟 Larry 我们教会有迎新部，所以他们做得很好，他们都有很多统计。那他说一年大概去年来235个左右。你们知道后来留下，就是说有 consistent 来的大概有多少人？50。去年不错，35到40个，所以代表就是说，其实有在 improve。就整个迎新部门他们的事工。其实我觉得我很感谢神，我们迎新部做的非常有果效，大概是30到40个，所以你可以看出来大概是15%、7-8%这样。如果只有教会没有小组的话，只靠教会，你可以讲说我们讲员很好啊，都是周杰伦来讲，我们菜很好，都有龙虾，对不对？如果只有教会的那个聚会的话，没有小组的话，一般来讲存活率就留下来的几率大概就高。我听过有其他的教会在统计，有大概是10%。OK， 那我们教会有15到17%，代表我们教会做的还不错，对不对？那我们教会是因为有小组跟教会两个互相配搭，一个新来的人能够进入小组之后，他的存活率比较高。有一种教会是纯粹就是很小组的那种教会他们可以做到新人留下来的那个%率可以做到将近30%。OK， 所以10%跟30%的差别。小组是教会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环节，一个动力，我可以这样讲，是教会的一个动力。所以我们教会需要有小组，我们不是小组教会，我们是教会有小组。OK， 小组教会是现在在一些比较新的灵恩的教会，他们有这种就是小组长的那个权限几乎就是很不一样，但是我们教会是。比较传统的教会，但是我们教会有小组 ，OK， 教会里面都要有小组，要强调有小组 ，OK， 我们教会有小组。那教会跟小组的关系，你看这一章里面就是让小组跟教会厘清一个关系你们每一个新任当小组长，都会把这个稍微读一下，那个有问题的时候可以问其他牧长跟教会要有紧密的联系 ，OK。这里面有一点我想跟大家提出来，是一个新的规定小组长的任期。小组长任期为什么要有任期呢？因为小组里面有一个功能，也是传承，是培养新的、培植一些新的同
工出来。OK， 那我们是一个 term 是1到2年 ，OK， 然后每次最多可以到2个 term， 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就是2年到4年大概都是 OK 的。OK，purpose 是什么呢？因为小组既然是培养弟兄姐妹成长的一个地方，那希望有传承。那传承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可以 take turn， 可以 take turn。OK， 这一点希望大家。所以如果有人新任当小组长，我看这里面有几个人新任当小组长，那个 Larry 老师，还有谁？志阳。OK， 新任当小组长，几乎你在开始当小组长的时候，你就要物色对象，就看到你周遭有没有人是可以培养的。如果你看到你周遭没有可以培养的话，你就要迫切的寻求，赶快找你的同事、邻居什么来 ，OK， 我们就开始要有准备传承，可以带着他，让他成为你一个小组同工的一个核心同工，可以跟他一起来策划、一起来配搭，然后让这个人越来越成熟。我觉得一个 leader 就是要能够开始找一个人，他能够以后可以传承他的这个事工的，所以有可能的话，就开始找一个小组长的人选。这一章读一读哦。有一点我想跟大家讲一下，小组就是像这个图一样，那一个绿色的图就是我们的小组，就是我们小组的人。然后那个大的框框呢是教会 ，OK， 教会跟小组之间有一个 overlap， 对不对？有没有发现小组有人没有来教会的？有没有？有。有没有发现教会有人没去小组的也有？那一个中间那个框框，我把它画大一点，因为那是够，但是其实现在那是50%。你们要从教会里面的人，就是没去小组的，往那个绿色的那一个 overlap 移动。就是我们教会里面有一些教会的这些事工的，在配搭的，就是我们的迎新部。迎新部是把这些教会的新来的朋友介绍到小组里面。请问一下，你们跟迎新部是不是应该要有一些 connection？ 就是说，他们每个主日早上，如果你是新的小组长或者新的小组同工的话，每个主日早上在这个桌子上面，在威廉这个桌上都有一个叫做迎新的 table， 对不对？那个迎新的 table 就是要让新来的朋友跟我们教会的人认识，跟谁认识最好？跟我认识可能没什么太大的用，跟小组长、跟小组同工认识，以至于他带着他的全家，他带着他的老婆，他带着他的孩子来到美国，现在想要找个地方可以聚一聚，对不对？来教会当然是很好，但是他能够进入小组，小组可以做什么事情？就帮他弄这里哪里有买菜的地方，这里哪里有好吃的中餐，对他的生活有很大的帮助，对不对？好吃的中餐也很重要，对不对？搬来一个新的地方，所以把他介绍到小组里面去。你们小组是不是有人可以跟迎新部有一些配搭？他可能，我想那个雨田你可能会知道，说你们那个迎新部门里面是不是有小组的有配啊，或者是有小组的人来偶尔来一次，我想每个礼拜来就不太可能，但是偶尔来一次，让小组跟那个迎新部有一些 connection。所以教会的人要迎新来的人的话，要移到那个 overlap 的地方。那小组是不是有一些我们自己的同事跟邻居来到小组的？他在小组聚会之后，我们也要把他介绍到教会里面来。我们要把他介绍到教会里面来，将来他可以因为小组里面他有分享爱，可是他愿意到教会里面，最后施洗受洗，然后最后成为一个基督徒，在里面开始配搭成为同工，然后以后就是都在教会里面。OK， 所以这个图你们要记得哦，小组里面的人要往教会带，那教会里面的这些新的朋友也要往那个小组送，这一点是很重要的。所以小组跟教会有一个这个图形的关系。OK， 再来，可不可以大家记一下？你们把那个教会的 calendar 看一下，教会的 calendar。那个教会的 calendar 很重要，每一个月或者每一个 quarter 那个event都会 publish 教会的 calendar。小组你们办活动，你们有办郊游、办 party、办
可不跟教会的 calendar 稍微有一些 coordination， 就 align together， 这一点非常重要，因为教会其实很大的这个事工的推动都要靠小组的同工，所以你会发现有些活动小组都在里面参与的。OK， 那教会的一些活动也是为了要栽培小组的同工或者小组的这些参加的人，所以你们跟教会的事工要 align 的，有些时候是要参加教会的一些活动的，有些时候是你们在办的时候，然后教会如果没活动的话，也可以 support 你们的。所以你们可不可以每个小组长、每个小组同工都要记得要 align with 教会的 calendar， 这一点非常重要，这一点非常重要。如果有什么需要 coordination 的时候，可不可以请小组长告诉你们的长老、牧师，或者告诉你们小组中的 deacon， 那他们在那个执事会里面都会有一些配搭的一些coordination， 会有一些 coordination。所以小组同工特别记住，要跟教会 align 在一些活动上面。好，一个小组聚会里面就是有这几点：破冰祷告、敬拜、小组分享、查经、小组祷告、点心交通。我是把可以想到的都想进去。从刚开始人家进来的时候，你怎么样跟他有一些 social， 跟他聊一聊，然后我为什么都把祷告放在很多地方呢？因为我觉得一个小组的成长绝对是跟我们的 program 啊，我们的吃的东西啊，我们怎么跟人家谈啊，我们查经的准备都有关系。但是里面毕竟我们是一个属灵的团体，属灵的气氛非常重要，所以绝对小组长跟小组同工在那边拔头发说我的小组为什么不能成长，为什么不能进步？可不可以先从祷告开始 ？OK。祷告会有很大的差别。OK， 我已经很多的经历了，同样的人，同样的 program， 同样的内容，同样的讨论，但是有的时候聚会就觉得非常的有 harmony， 非常的有得着，大家都整个很兴奋，但有些时候却有点冷淡。所以刚开始祷告，刚开始有破冰，大家 social。敬拜的时候，这一点很，你们觉得唱歌为什么要唱歌？有人说，以前有人是觉得说，因为大家都还没到齐，然后有人就说，我们可以开始查经了，因为人都到齐了。No， 我把它定义为敬拜，不是因为人还没到齐。敬拜很重要 ，OK。那一天我刚好下班才被老板骂了一顿，心情很不好，对不对？可是我来参加小组的时候，因为礼拜五嘛，我来参加小组的时候，经过敬拜之后，你整个心都不一样。本来是很闷的，变得很开；本来是一个很忧伤的，变成一个很喜乐的。所以他开始在跟大家分享的时候，在跟大家查经的时候都不一样。敬拜，你们现在如果说在敬拜的时候，是用那个有人在旁边弹琴的人，就是很好。OK， 如果你们可以有人在小组里面弹琴的话，会很好，因为弹琴的敬拜方式，有人带的时候会比较活一点。你可以速度快、速度慢，再来一遍，再来2遍，再唱副歌，然后你可以在中间有祷告。我在雅歌的时候，我们都喜欢就是说在中间还有祷告，你可以点。小组的好处就是说你不需要像教会的 criteria 那么高，带诗歌的人跟在教会带诗歌的人差很多。所有的人从来没带过诗歌，第一次带诗歌都是在小组里面带过。OK， 如果在教会要带诗歌的话，那经过很大的一个 process。OK， 那在小组里面，我唯一觉得有一点需要 criteria 就是带查经的人。OK， 其他的东西全部都可以轮流，或者是你可以指定。所以在唱诗歌的时候，你就指定说，好，瑞可不可以在这个时候，就是在唱副歌中间，音乐还继续的时候，你就说请瑞来为你们的聚会祷告，或者为什么事情祷告。OK， 领诗歌的人可以指定谁来祷告。查经不可以轮，不可以。我等一下会讲为什么要轮流，但是祷告可以轮流。祷告，查经我觉得有一个那个
观念上的不一样，有的人会觉得说，哎，我们大家都来轮流带，可是会有一个问题，我是比较主张查经的时候应该要有一定的对圣经的了解再来带，因为有些时候我去过很多小组参加他们的查经哦，他们一念完经文之后，大家就说，哎，你们有什么意见啊？所以会变成两种状况，一个状况就是问了这个问题之后就完全沉默，沉默很多时间，很长，这个叫做我们传统福音教会在查经班里面的一个很常见的一种静默的方式，就是哎，你们有没有什么意见？然后大家都不讲话，那就是没准备嘛，对不对？就是没有一个design。那另外一种方式是，有人就一直讲，一讲就50分钟，对不对？其他人都插不进来。要怎么样？其实我小组长就是他们在带查经，有的人很喜欢讲话，然后讲很久的时候，你要怎么办？在他吞口水的时候，赶快讲说，哎，谢谢你的意见。或者是有人讲话连吞口水的机会都没有，那你就要叫那个太太赶快送一碗红豆汤给他，你就趁机会赶快接下来说，哦，你的意见这个很有意思 ，OK， 我们现在请其他人还没讲的人来讲，所以是有一些技巧的。我不晓得，因为有人跟我complain过，教会的小组里面有人是有人太大命了一点，讲很多话，有没有这一种的？有，怎么处理？我刚刚讲了吞口水，要不然就是送红豆汤。你的意见很有意思，我们暂且不提。我们请其他没有讲话的人可以发表意见。但这个东西是在你有没有比赛，所以那个带查经的人要有对圣经有一定的了解 ，OK， 然后你要有比赛，你的这个查经才会有意义，才会有purpose。可是除了这个一件事情之外，其他的东西我都觉得可以轮流。祷告可不可以轮流？我现在看到有人带查经是还没信主的都可以带，对不对？这个不好 ，OK。可是祷告可不可以没信主的可以祷告？可以呀、OK， 没有操练的人可以祷告。祷告最重要的就是只要真实嘛，就是他把他的心 open 就好。那至于说风味怎么样，你当然可以教导他，但是他只要愿意开口，我们就可以让他们来祷告，鼓励他们祷告。所以祷告也可以鼓励，唱诗歌也可以鼓励，只有查经，我觉得要有一点点criteria ，OK。所以我们在敬拜的时候，你可以指定人祷告啊，一面祷告一面唱诗歌。如果万一你们的小组里面没有人可以弹琴的时候怎么办？放 CD， 现在放 CD 很容易哦，就是放一个 speaker 在电脑旁边，然后放 CD。那放 CD 的时候，我觉得还是可以活泼一点的，因为敬拜是在家里面可以活泼一点，所以有时候可以站起来，有时候可以身体有些动作，然后让整个气氛是比较能够 mingle 在一起的。OK， 我觉得敬拜是一个很愉快的事，把它弄得沉闷哦，不要把它弄得沉闷。那敬拜完了之后，敬拜当中也要有祷告。如果你不是自己弹琴的话，你要中间插祷告，就只有在一首歌到一首歌之间，然后有一个祷告，让整个敬拜是很让弟兄姐妹可以很 mingle 在一起。小组分享，我这里把它放成30分钟，因为小组里面一个很重要的 purpose 是 sharing， 对不对？是一个 fellowship， 是彼此，对不对？是一个彼此的鼓励跟建造。那查经的 purpose 可以被 fulfill 是很多地方，包括教会的主日的聚会，包括教会的主日学，都可以有这个教导的部分。那小组大家聚在一起的，对不对 ？fellowship 很重要，所以一定要有一个叫做分享的时间，要有一个分享的时间。那分享的时间是要分享什么呢？小组里面有分享时间的人举手。你们的小组里面有分享时间的？哎，这么少吗？没有，你那个小组分享时间可以放在那个交通的地方。对，不一定要放在前面后面都可以，都可以。但是放在交通的时候，是因为大家都分散了，就变成三三两两在讲话，对不对？可是聚在一起的时候，在敬拜完之后有一个分享时间，是大家都一起在里面聆听，一起在分享，两个意义不一样。OK， 能够有小组分享的时间，
我自己认为在小组的那个整个状况里面会影响很大。谢谢。小组分享，小组分享哦。如果今天有一个人来小组里面，然后听到大家说，大家在那边分享我们这个礼拜的工作的状况，跟公司老板的一些关系的问题，然后我们听到说我们孩子们要去上学，要去大学了，我们在担心的，但是神给我很多安慰，在我祷告当中，我得到很多的这些平安，甚至讲到说，我跟我的太太今天有什么样的一些意见不同。那我能够从圣经的学习上面知道说我要忍耐，或者我要爱老婆爱到底therefore 我这个整个祷告完之后，我跟老婆就有一番的这个悔改或者忏悔，那就跟她又重新和好，就一起去吃饭了。旁边一个太太新来的，她老公就是百般的不听她的话。然后听你这样一讲之后，他觉得说，这个团契可以继续再来哦。然后他也想到说，我明天要回去带我老公来哦。这个分享很重要，我觉得分享很重要。分享是让我们大家敞开。那如果说我们可以让我们的问题被虽然被知道，但是小组有一个公约哦，就是不要太 gossip。你能够让大家敞开是不 gossip。如果他今天跟你讲说我们家的小狗最近好像不太愉快什么的，那隔天那个教会整个都有灯哦，就是这个 rumor 会传得很快的时候，那大家的敞开的程度就会比较封闭一点。但是如果他能够敞开，能够把他的问题讲出来，你有没有觉得说弟兄姐妹的关系会越来越 close？ 你越敞开越 close，OK？ 那敞开当然不容易。敞开会有一些心理真实的感觉，可能也会有一些挣扎，甚至讲到说跟哪一个弟兄姐妹不合或什么的，那在小组里面是可以谈，但是敞开也会比较多的 struggle。有人跟你讲说，我看这个某某姐妹就是怎样怎样怎样，就跟他讲说，对呀，我也是看这个姐妹不顺眼啊，不能这样讲，对不对？所以在一起在分享的时候，小组的 leader、小组的同工要能够知道说怎么样能够来让这个讨论是对彼此有帮助的，而不是陷入一个 gossip 的状况。但是如果你能够分享，能够很 open， 大家在里面也能够得到一些属灵的教导。所以小组的同工跟小组的leader。很重要的是每一个聚会都要预备自己。虽然你的查经是轮流带的，但是你自己在那一章的时候，你还是要去读。所以在他们有问题的时候，你可以去 close。有一些 open 的 question， 常常就是只有讨论没有结论，只有讨论没有结论的，你查了，好像回去大家都带很多的 question， 谁要去 close？我觉得如果你有负担的话，你应该要好好准备，试着去 close。那当然不是每一个题目都可以 close。那我们再跟他们讲说，我们下个礼拜或下次聚会，我们再查一查，然后再跟你讲，对不对？所以小组长一定要对每个聚会都要有预备的，小组的同工要对每个聚会有预备的，包括查经，包括会前的祷告，包括事后怎样来follow。今天某一个姐妹、某一个弟兄提到什么样的问题，他要怎么follow？所以我讲来讲去，其实就是有心嘛，他有负担，对不对？包括教会才刚办布道会 ，OK， 布道会之前跟布道会之后，小组会有一些配搭或者是去 reaction。说实在，如果说我们教会办布道会，可是我们小组都没有动作的话，你觉得会怎样？我们请了一个很好的领讲员啦，对不对？可是底下全部都是基督徒，会不会？所以小组如果有在策划、有在思考的话，会想说在布道会前跟布道会后要有什么样不同的配搭的一个做法。布道会前当然是就尽量来邀一些新的朋友来，我们的同事、朋友、邻居，
布道会后，当然就是来的人，我们要怎么样邀请他来小组，然后来follow up，来陪当，对不对？所以小组分享的部分很重要。那小组查经，等一下洪导会讲 ，OK。小组祷告，查经完，小组分享完，有一些问题也不是我们当场就可以解决的，那是不是应该有一些祷告？所以在查经完之后，能够分组。如果你的聚会人数是20个人的话，分成，譬如说4组，5个人，这样子来祷告，是不是每个人都有机会可以开口祷告？5个人。祷告我绝对主张轮流，就是你硬是说我们每个人都祷告，每个人帮左边的人或右边的人祷告都可以。OK， 不管你是第一次来或不是第一次来，我觉得祷告对他们来讲是心里敞开，可以直接跟神产生关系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 step。所以祷告是小组要做的。点心交通也蛮重要的。OK， 为什么有人从9点半可以交通到12点？那我猜那个点心大概基本上不会太差。当然也不是重点啊，那个点心，我想很多开放的家庭或者很多弟兄姐妹，你们的小组点心是不是大家轮流做？就是小组长等一下有一个工作叫做策划，策划就是把你们这一周谁应该做领诗，谁应该做查经，谁应该做关怀，就是事先打电话，谁应该做带点心，有没有分好？每一次在聚会之前的1个礼拜或1个多礼拜，就已经把这个单子发出去了。然后这个单子里面会有这些 activity 的host 或者是 owner 被 assign 的人。这个单张里面也有可能是你们小组的祷告事项，这个单张里面也有可能是你们小组长的话。我们现在看到有一些小组，他们也把小组长的一些想法，一些他最近读经的一些得着，甚至他看到网络文章什么一篇很好的，就分享出来。所以你有没有发现，小组现在的 leadership 或者 leader 他做的事情，其实不是只有那一天的工作，而是事前事后有很多的工作。OK， 这里面这几个 item 并没有很硬性规定说每一个要多少时间，但是我只是这样子定。如果你看这个时间表来看的话，查经在整个部分里面大概占30%、40%。那我知道以前我们教会是几乎占到80%、90%了。那我觉得那个 percentage 可以稍微低一点。如果你有一个 well designed 的一个flow， 你也能够知道说怎么样有技巧的来带，让每个人都参与的话，只要在这个查经的这35到45分钟找到一些属灵的一些 point， 然后能够在这里面让每个人都能够讨论的话，我们这一个查经就会很有意义了。回去他就可以带回家好几个 point， 可以 apply 在他的生活当中，所以不见得时间要长，小组里面会有一些枯燥的时间，有些时候是因为这个时间很长。如果搞到1个小时的时候，如果没有好好的去预备跟 design 的话，有时候会有点枯燥。OK， 所以这个时间大概是这样子。好，再下来。我有一个 proposal 还没有经过牧长会的同意那个 Raymond 可能没看过。如果说你们有需要的时候，可以邀请牧长或者其他有经验的人到你们的小组去，有一个带一次聚会的一个示范。OK， 那我不敢volunteer郑长老还有洪长老，我想他们也可以去。但是如果你们有需要的话，可以找 ，OK， 安排一下。小组同工，我要讲一下小组同工小组同工，我有一段经文，我在看那个尼希米记1章到第6章的时候，可不可以请大家，既然我们在小组里面都是同工，这一段经文就很重要。如果你讲 leadership management 很重要的，圣经上很多人会 refer 到尼希米记。尼希米是一个平信徒他不是神职人员，他只是一个官员。可是你看到他第一件事情是，他看到耶路撒冷的这个城墙被毁，城门被火焚烧，所以他看到这个弟兄姐妹当中有一些困难的时候，第一件事情他怎么样？他哭泣，所以他有负担，第一件事情就是要有负担。
做小组、小组长这些同工，第一件事情要有负担。你愿意看到群羊他们目前的状况，而产生心里面的 burden 很重要。OK， 如果你没有感觉的话，你要做小组的小组长或 leader 就比较难，以前有人跟我讲说，就是小组长是 coordinator， 负责打一下电话什么的。可是后来，我想几年前之后，我们都把小组长当成什么小牧人，你们听了会不会很 shock？ 就是说那个牧者的那个 responsibility， 那个责任变得很大，变成不一样。等一下我会讲一下那个小组应该做什么事情。但第一件事情要有负担，第二件事情哭泣完之后他怎么办？就开始行动吗？没有，他先祷告。所以你们要做小组的这个小组的同工跟 leader 的话，要祷告。OK， 第三件事情，他就开始策划，他就去跟那个王讲说，他要去耶路撒冷，所以他有一些配搭的状况，他让这个他要有智慧的去安排这些事情，有智慧的安排。OK， 然后要材料这些东西，然后他回去耶路撒冷之后，他做什么事情？夜间起来，他来查看。所以做 leader 的人要对整个小组的状况要有第一手的了解。夜间起来查看看这个全门怎么样，看看这个粪场门怎么样，塌陷的状况怎么样。你要能够去知道你的组员的状况。OK， 所以这是一件事情。然后再来呢，他会来指定、来 assign、来配搭。所以这一段门谁来做？这一段门谁来做？什么样的 talent？ 什么样的技巧？什么样的恩赐？怎么样做什么事情 ？OK， 他要开始来做。然后最后呢？最后怎么样？最后他们的整个城门是52天就把这个城门给修好了。52天是多久？好像不到2个月，对不对？那我们教会不要说修整个耶路撒冷的这个城墙。很多事工都要搞好几个月，不见得能够搞定。所以小组的 leader， 看一下第1章到第6章，观察一下有什么样的属灵学习。OK， 有什么样的属灵学习？小组长要做这些事情，好不好？有牧养，有策划，有迎新，就是 welcome 这些人。有关怀，有培植，然后要为整个小组祷告。OK， 关怀的工作，我刚刚讲过很重要。那我觉得在关怀上面，教会有一个很难的时候是要有一些专业的辅导。但是如果小组可以做的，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聆听，就是 listen。因为关怀也不是说都可以，怎么说呢？小组当然是小问题的话，大家都聆听也帮忙，对不对？所以你只要第一有聆听，第二有关怀，就是最近怎么样啊？你只要有这个 care 的意识到了，他就觉得说有人关心他了。最怕的就是没有人关心他，但是你不要给一大堆意见。有人问一个问题，就已经4个答案都出来了，对不对？他也会觉得很麻烦，他也会觉得不晓得怎么办。OK， 关怀的时候。有很 complicated 的 case 的话，跟牧长或者牧师或者长老联系一下 ，OK。但是小组可以做的事情其实很多，在聆听跟 care 上面，就给他请他吃个饭，跟他打个电话都可以，但是不要一下子给太多意见，不要一下子给太多意见。好，我想我们先谈到这里。我们今天的时间都没有安排那个 break 哈，所以就完全时间，因为时间也不多，我们要赶快交给那个洪长老。到目前为止有没有什么有问题的？这几个问题是一个 case study， 就等一下我们要分成4组到5组，然后我们有一些讨论完之后要再回来，我们有一些分享，就请每一组有一个 representative。然后来报告，然后我们会有一些 Q&A 的动作。请问一下，现在有没有人问题？新任的同工跟新任的组长 ，basically 我刚刚讲的那些东西 ，OK 是需要小组来配合的。
小组要做得好，我觉得刚刚那些事情要注意一下。有一些 detail 我们可以再讨论。如果没有的话，我们把时间要交给洪章了。